清丽优美的民歌《茉莉花》唱红了中国，响彻了全球，无论男女老少都能哼唱上两句。但这首大家耳熟能详的《茉莉花》，恐怕很少有人知道它的改编者，他就是著名的军旅音乐家、原前线歌舞团团长何妨。但不幸的是，9月21日中午12时，因肺部感染，何妨在南京逝世，享年85岁。一直以来，有不少人上门欲以百万价格买断《茉莉花》的改编著作权。但何老觉得艺术从群众中来，应回到群众中去，因此都拒绝了。据悉何妨的追悼会将于本月的27日举行。